愿世间无情字，愿天知明眼见埋我心太黑我何念，教我在人世找美事。混造好成河，处处污染，虚幻流转。狂风一发誓，道之应凡。自同老人，为欲变恶缘。尽全部努力，单身一片，为其艳歌。开拓新事，让我心里天天燃情。展门。情况如何，大人？挨下万丈深渊，深不见底，隐约只见一潭寒冰，跌落潭中，恐怕绝无生还希望。英哥，系我令你无想不白之冤，我同你一齐死咯！你一死，只会毁柳月我清白。该死的是我，该死的是我。你哋两人一心求死，点可以称得上系男子汉、大丈夫？公孙啊，你狂傲不羁、心情错用，只会令到柳月娥嘅名节受损。白兔。你与柳月娥本为夫妻情重，因为你多疑善妒，罔顾多年的恩情，只会令到这位咁贤惠的妻子走上了绝路。死者已，你两个应该同心协力，为柳月娥讨回清白，令柳月娥不至枉死，芳文尚残。如果是我错怪了你，白兔，唔好咁难过啦。包大人，求你为月娥佢伸冤啊！公孙先生。可惜九子已死，尚未能及时配制解药。如今人事已尽，只凭天意。公孙先生，依你所言，白童尚可以支持几耐？明早清晨，倘若尚未有灵药可解，就系佢毒发之事。唔会嘅，白童唔会死嘅。月娥已跳咗落再生崖，白童一定可以死而复生，一定可以嘅。怪力乱神，何足为怕？但系柳月娥救夫心切，且愿牺牲性命，呢一份坚贞，呢一份真情，确实系惊天地一鬼神。老老爱子情切，本府自当理解。但系你对柳月娥之死，莫非无半点感激之情，仍然系铁石心肠？月娥，是我老糊涂，我错怪了你。你对白童情深意重，又怎会移情别恋？你不要杀白儿，是伯伯冤枉了你，没听你好好解释。月娥，伯伯对你不住。亡羊补牢，未为万人。
你哋白家尚有白石呢点血脉，你应该好好咁抚养佢成人。柳月娥在天之灵，亦会感到欣慰。白童，阿娘已经老啦，唔可以好好地同你照顾白石，你要自己苏醒过嚟，你要照顾白石，咁月娥才会安心。你一定要自己醒翻，咁月娥才唔会白白枉死。你点啊？你做咩？你放开我啊！放开我啊！放开我！你喺边啊？放开我啊！你放开我啊！你想点啊？我爱你，冇人比我更加爱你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系大法师嚟噶。系，我唔可以娶你，我唔可以俾名分你。我可以一生一世咁爱你。你做咩？你行开啊！点解？公孙文都唔爱你啦。就算公孙文唔爱我，任何人爱我，我都唔会爱你噶。啊！今晚我就要得到你。好地咁对你，白剑，你做咩？白剑，我要杀杀咗阿锦州。白剑，你知我好爱你。事都冇啦，系公孙文害你噶，我一定会同你报仇，我要公孙文受烈火之刑。你仲怪我？唔会啊，我唔会溃烂而死噶。月娥，佢只系回光返照。月娥，我对你唔住。白童，月娥，我依家落嚟陪你。白童，白童，
看淡雪莲。月娥啊，白童食咗你带翻嚟嘅雪莲，已经面色好转。鬼啊！你系人，我就系人；你系鬼，我就系鬼。天公，人善人欺，天不欺。白大嫂呢次能够平安归来，正好证明天理仍在。白大人，如我昨日跳落再生崖，只闻耳边风声。之后就不省人事，当我逐渐醒翻，已经是黑夜了，置身在寒潭之中，冰寒刺骨，全身伤痛，因为饥寒交迫，摘了一些莲花来食，估不到这些莲花竟然是灵药。我吃了之后，不单止遍体温暖，不惧风寒，连我身上的伤痕都不治而愈。突然，我醒起天星老爹的说话，终于明白到，这些就是救白童的解药。我四围咁揾，终于被我揾到一个洞口，通出山的另外一边。上天有好生之德，所以白大嫂有此事的奇福。恭喜白大嫂，寒潭雪莲确有解病除毒之效，白童只要调养几日就会康复。真的？大人，假如我哋再去采集更多的寒潭雪莲翻嚟，岂不是可以救活更多人？当喺寒潭走出嚟之后，回头一望。只见一堆乱石，再找不到个洞口了。此乃再生崖玄妙之处，正如天星老爹所言，舍命舍命，有舍然后有命，所以要人跳落再生崖，只会发现寒潭中的雪莲，以雪莲活命，正是以命换命的真谛所在。天星老爹真是百年难得一见的智者。天外有天，夜郎族竟然有如此高深的智慧，外人实在难以理解。以前的事我终于明白了，那我就放心了。但是你仍是戴罪之身，只要你能够明白月娥已经死而无憾，以后白石就要交由你做下爹的照顾。月娥，包大人，包大人，这个是冤枉的，我求你再帮下他。不同，我求你。夫妇同心，其利断金，本府又岂会坐视不理？包同，你可以放心，大人已经掌握到线索，所欠的只是实据。真的，包大人。那就好了，望月神保佑，你们要捉拿真凶，替月娥伸冤啊。婆婆，公孙先生，闻得寒潭雪莲能够解毒，未知可否医治小儿白石的病啊？古籍确曾记载寒潭雪莲能治百病，可惜失传已久。如今再生崖重现，此乃天意。白石的病也不妨一试。你又计算住今日初几啦？冇再计住啲日子啦，只要我哋能够喺埋一齐，又心意相通，
已经是上天的恩赐。这几天来我们一家和顺，是我有生以来最开心的日子。白童，你知不知道啊？其实你心底好好的，是你令我变好。我真的希望白世长大之后学他阿爹一样。这几天他神志渐渐转好，只要等他好翻，我就再无牵挂。阿娘阿爹，白世，你醒翻啦！白世，系啊，婶婶，白世啱啱醒翻啦，仲记得好多以前嘢添啊！真嘅？白世系受惊过度，食咗寒潭雪莲之后凌晨正气，所以病情得以好转。咁啊，真系太好啦！白世，话俾阿爹听啊，你以前见到啲乜嘢？告诉我，等我帮你捉了他，那你就不用怕了。姑死了啊，好多血啊。白石，你看到白叶姑姑死了，是不是看到有人杀了他？蝴蝶杀人啊。蝴蝶杀人？你说清楚一点，蝴蝶是不会杀人的。是蝴蝶杀人啊，好大只，好大只蝴蝶啊。我在呢度见到只蝴蝶，伏咗喺埲墙嗰度，扑下扑下。包大人，你竟然相信一个孩童嘅说话，蝴蝶会杀人，未免太可笑。大法师，孩童心地清明，独具慧眼，见人所未见，亦未可料。大法师，白石真系见到蝴蝶杀人噶。咁好啊！你仲见到啲乜嘢？我嚟到呢度，抬头一望就唔见咗只蝴蝶啦。跟住我咪走入庙嗰度咯，就见到姑姑瞓咗喺地下嗰度，好多血啊！唔使惊，唔使惊，白童，你先带白石翻去休息。系，包大人。唔该。大有可能在白石来到之际，凶徒已经逃去无踪。没错，凶徒可能是由侧门逃走，所以白石并未见凶徒真貌。确实有此可能。包大人言下之意是蝴蝶杀人之后由这里飞了出去，所以白石就说蝴蝶不见了，是吧？当晚白石要同佢老师公孙文辞行，途经小神庙，就发现佢姑姑伏尸于此，所以本府认为柳月娥同公孙文发现尸首之前，白叶以为另一凶徒所杀。哼，简直一派胡言！除非凶手就系白石口中所讲嘅蝴蝶啦。呢座神像有数百年历史，是我哋夜郎族嘅守护神，不可有丝毫损伤，否则触怒月神，月神降罪祸及全族。希望呢座神像确能保你哋全族嘅平安。精明都不会查到我身上，就算查到我身上，他都查不到证据啊！你话系咪白叶？
咩事？你咪吩咐小人留意住包大人嘅。正话小人见到包大人不经通传，先至去见枯树长老啊。从种种迹象睇嚟，本府深信杀害白叶嘅凶手系另有其人。经过连番侦查，再到小神庙一行，终于有所发现。是何发现呢？其中内情复杂，更涉及大法师段恩，知事体大，务必要审慎行事。段恩位高权重，稍有闪身就会牵连甚广，更恐防无人可制。请问四位长老，段恩之上尚有何人呢？天星老爹，系啊，天星老爹人人尊崇嘅。不过老爹退隐多年，不问世事噶啦。此事关系重大，本府迫于无奈，唯有打搅老爹佢。冇错，大人尚有一证物上情，天星老爹睇过之后，自然会真相大白。知道何人，此事真凶。大人尚需四位长老作证，明朝一早我就起程上山拜会天星老爹。原来蝴蝶杀人就是这样的意思。段恩，你就用这个法器杀死白炎，因为你作贼心虚，唯恐凶器以为大人所取走，所以你特意前来想证实一下。如今人赃并获，你尚有何话可说？是段恩的确无话可说。段恩身为大法师，岂能受辱而死？得自行了断啦！神像何故着火焚烧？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回大人，原来杀死白叶的凶器就是神像上的法器，法器呈蝴蝶形，所以投影到墙上就成蝴蝶形状。原来如此，如今法器何在？段恩被识破阴谋，竟然施放磷火弹烧毁神像，而神机将法器消灭。段恩身为大法师，又岂会甘冒大不韪销毁神像啊？系啊！你偷听到，大人要掌握你杀人嘅证据，所以抢先到嚟毁去凶器，简直一派胡言。段恩见你神色有疑，鬼鬼祟祟，所以跟踪到你嚟呢度，估唔到你丧心病狂，竟然间放火销毁咗我哋嘅守护神。我武功唔及你，阻止唔到你啫。混账！你搞完善变，黑白颠倒，请问战谋为何要咁做啊？咁就要问你自己先至知啦。依段恩推断，你系邪灵上身。快走啊！
摆在眼前，展昭，你系邪灵上身也好，另有所图也好，你已经触犯神令。四位长老，为免天神降罪祸及全族，应该立刻驱逐佢哋出境。四位长老不必为难，展护卫既然闯下离天大祸，应该依照贵族的法则。大法师，明天一早我哋就会离去。系啦，系啦，既是如此，段恩亦都唔再追究。兄弟，你不必再相送了。八童紧祝包大人一路顺风。八童，你哋族人相传，元官可以助人超生，可惜本府离去在即，未能为白大嫂超雪沉冤。包大人已经倾尽所能，大恩大德，月娥没此难忘。白大嫂，请起。举头三尺有神明，上天一定会有个公平的判决。天神，段恩系族中大法师，以大局为重，不能有半分差池。段恩所为，全系逼不得已，求天神恕罪。段恩立誓，永远供奉天神。白英，知道是你，你出来，你出来，你出来啊！不要再折磨我啊！出来，出来，出来啊！就天光的了，今晚月圆之夜，你们再不走就走不甩的了。婆婆，娘，你好点，好好地保重自己。彩，以后要好好照顾老老，知道吗？知道。婶婶，我唔舍得你啊。彩，唔好讲咁多啦，快啲走啦，走啦，婆婆，快啲走啦。保重自己啊，娘。白兔。你好大胆，想带柳月娥走，带佢翻去。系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！大法师，月娥唔系凶手嚟嘅，我求你放过佢啦，我都唔想追究。混账！柳月娥嘅罪系要神嘅意志，带佢翻去。系，大法师，大法师，唔好啊，唔好啊，玉清我要杀死佢噶。月娥，快啲走，快啲走啊！大法师走啊！走啊！走啊！做咩唔走啊？唔走你实死噶！
走啊！做咩翻嚟啊？走啊！我叫你走啊！因为你死噶。如果冇罪，月神知道得最清楚。但如果我就系咁走咗，你就系一个做逃犯嘅妻子，白石就系一个做逃犯嘅阿娘，唔可以。如果我就算死，都要死一清白。白通，你竟敢要挟大法师，带佢翻去。系，我大法师，你走啊！你走啊！我走啊！我走啊！大法师，我冇走啊！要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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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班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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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唔住，系我害死你，害我哋嘅人。应该是杀白叶的凶手。我一生漂泊，最开心的日子就是八年前同你一起过那段日子。过去的事不要再提。公孙文决然一生，生又何分，死亦何安。但你有丈夫，你有个仔，就这样死太过不值得。你可以为白痛而死，我知你心中只有白痛，我真系羡慕白痛，可以有一个好似你咁好嘅妻子。公孙大哥，其实我真系唔应该打搅你，我终于明白，是太迟。我多谢你啊，公孙大哥，唔怪我。如果从来都冇怪过你，你坦然无私嘅胸怀，又有几人能及啊？如果得到丈夫深情相爱，又得到公孙大哥真心关怀，如果喺呢个世间上系最幸福嘅女子，虽死而无憾。讲得好，你既无憾，公孙文死亦无憾。笑咗咁，冇人知啦。得，我系大法师嚟噶嘛，唔可以俾佢睇到我咁样。天神降罪于犯咗误戒杀戒嘅人。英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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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法师，冇啊！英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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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师仔有我娘啊！老师仔有我娘啊！冇啊！大法师。Thank you.
一定会惩罚你。冇人会知道呢句咒语。知道我系唔想杀你噶，你知道我爱你，我问下你先用刀斩。你睇，白瑶，你答班，你插上我留低，我唔会怪你，你都唔好怪我。如果当初你答应咗我情人，我就唔会向你施暴，我亦都唔会错手杀死你。点解你杀完我一次，又杀我一次啊？白儿，我唔想噶，我真系唔想啊！但系我系大法师，受万人敬仰，我唔可以俾佢哋知道，我唔可以俾你死而复生。喺我族人心目中，我系圣人，我系智者。我唔可以俾你污蔑我嘅威名嘅。蝴蝶系蝴蝶，你用月神嘅法器将我杀死，月神一定会降罪于你嘅。火啊，好大嘅火啊！我烧咗神像，我烧咗啲法器，月神一定会惩罚我啊！但系我冇办法。真系冇办法，我所做嘅一切都系为咗你，我好爱你，我真系好爱你，白儿。真相大白啦！展护卫就凭此小金铃识破断恩，就系放毒蜘蛛以及杀害白叶姑娘嘅真凶。断恩为掩饰罪行，不惜妄杀九子，更诬告展护卫焚毁神像。其实此举系想毁灭杀害白叶姑娘嘅凶器。亦即神像上嘅法器，包大人以实据既已被毁，只得另辟蹊径假意离去，令段恩解除防备之心，再命展护卫潜逃，暗下做出种种诡异之象。段恩心魔作祟，以为天神降罪，白叶鬼魂附于柳月娥身上。其实白叶死前所讲嘅咒语，只是白石响时候记翻起当夜所闻，就是呢句咒语令到段恩深信不疑，终于和盘托出佢所作嘅恶事。但系月娥确系不惧烈火嘅，因为当时白大嫂身上涂上白羽石，此白羽石混和红泥浆涂抹衣发之上，就会烈火不侵。中原果然地大物博，更有公孙先生饱学之士，先至谂到如此妙法啦。天星老爹智慧过人，包拯亦为阴服，不敢不敢。以后我哋多啲来往啦。
天网恢恢，疏而不漏。段恩，你以为你可以瞒得过世人？其实每个人的内心都有个审判之所。你今次之所以复发，并非鬼神作祟，而是你难逃你内心的责难。包大人，段恩一念之差而铸成大错，如今自知死罪难饶，但是段恩现在心境平和，总好比日夜惨受煎熬。段恩就此感谢包大人。老爹，段恩，你能有此切悟之心，可见你天良未泯。但作孽者必自食其果，此乃天理，亦都系刑罚精神所在。至于你该受何等罪刑，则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，族有族例，就交由四位长老定夺。别人啊，系将段恩押下，听候快乐。断案如神，令到夜郎族睇到大宋刑律精妙之处，睇嚟我哋都要将包大人带嚟嘅刑法典籍详加学习。老爹所言甚是，其实法理亦即系天理，法理清明，自然系国泰民安，得享升平，此乃千古不二的治理，又何有汉儿之分呢？公孙老师，天星老爹，包大人，多谢包大人为月娥佢洗脱沉冤。柳月娥，凭藉你坚毅不屈，不但为自己洗脱沉冤，从而打破咗汉儿之间嘅隔膜，居高自慰。包大人铁面之下有一颗仁慈嘅心，如果得以一家团聚，全靠包大人成全。多谢包大人，起身。白桐，包大人，你要谨记，家必自毁，有人为之。好好珍惜。白桐谨记包大人教诲。月娥，王大哥，我哋汉人有一句说话：夫妻恩缘前生定，夫唱妇随万事成。公孙老师，你放心，白童知道怎么做。其实我们现在大家已经明白了，老师你何必执着要走啊？公孙文已经惯于闲云野鹤，无拘无束，以天地为家。天涯若比邻，公孙大哥